你知道什么是神敲玉吗？顾名思义，就是神仙敲断的玉石。什么鬼啊，太不可思议了吧。神敲玉就是某一个玉石一分为二，合起来形成一个原始完整玉石的形状。这种神敲玉是由单个玉石分裂断开来，断口上重新长出新皮的玉石，新老皮沙明显地呈现出不同时代的新旧的感觉。那么神敲玉断开的结果有哪几种情形呢？第一种就是分开几公分、几十公分或者一米多，这一种情况呢，挖一人几乎在同一个洞子、同一伙人呢就可以挖到。第二种，断开的玉石分开几十米远，这一种情形呢，只能被不同的洞子、不同的挖玉人挖到。第三种情形就是，还有的就是在山路的东西两边，在同一个季节，挖到，然后呢就互相认领，合二为一。最远的神敲玉距离有一两公里远的距离。据老辈人讲，这种神敲玉只要其中的一半被挖出来，另外的一半就一定会在同一个季节被别人挖出来，不管距离有多远。很神奇吧？你想想看，山洞在没开挖之前，山形山体原封不动的存在，真的是太不可思议了。所以这一种玉石就被称作神敲玉。缅甸长果采撷翡翠原石几百年的历史中，这种神敲玉经常会出现，但没有人能给出合理的解释。你能解释这种现象吗？